大家好，我是香哥。大家都知道东莞这几天呢雨非常的大啊，可以讲是暴雨。当然在外钓鱼千万要注意安全。那么我们就在想呢，有没有一个地方可以直接把车停在河边，暴雨一来了我们立马就躲，暴雨过了我们要接着钓哦。那么离我最近的呢，那只有沙田镇那个位置呢。在这里再说一下关于这个名字啊，很多人都说能不能把这个哥去掉啊，因为香哥也不小了啊，况且我的头发都已经很白了，虽然说我是86年的，但是确实已经不小了，30多岁了啊，总不能叫一个小香是吧啊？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这个手竿的问题。其实说钓鱼只是生活的一部分而已啊，手竿、抛竿都可以玩。渡轮路必定要经历的堵车，轮渡路啊。现在我们就到达这个穗丰年公园，但是我们接着往前面开啊。今天的水好像这么下暴雨还退潮了吗？来这边只需要几分钟啊，看到已经有人在钓了但是我看到这个位置了，好像有下了网。看到这边有瓶子啊，这个高压线的位置是钓不了的啊，那边的高压线呢离我们很远，我们在中间有几十米的范围，就是你抛竿也问题不大，因为离高压线很远了已经。因为这边它下了地笼，不怎么好抛啊，我们换到那个对面那边去，对面满记农庄那边去，走。由于不是星期天，还算比较好啊，有位置给我们钓。假如说是星期天，基本上就没有位置啊。今天呢，最担心的一个问题呢，就是等一下会暴雨。钓浮漂那个白鲢我要不想要，我们就准备了5根杆子啊，4根钓沉底，1根钓浮漂算了。看一下它挂不挂钩吧，这边我只钓过浮漂，没有钓过沉底啊。上次看到人家钓，它没有挂钩啊，我就尝试一下，因为我用的是大马力的万一有一点点挂钩，我是不用担心。准备开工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环境，等一下，等东西都架好了，我们也架个钓船在这里吧。下雨天水有点浑啊，最担心的就是怕等一下暴雨啊。准备开工，去哪里钓鱼？我都希望你们把这个垃圾带走啊！这个垃圾真的每次，只要有那个钓点的地方，看的都非常的烦人。准备开工。还没说完就大暴雨了，躲一下，下了2、3分钟就停了，我们接着开工。怎么又下来了？退回去！刚说它停了，又下了，退回去。下了1分钟又停了，不知道有没有鱼已经挂在上面了，因为我已经躲雨躲了7、8分钟了，杆子都还没有架完，走，接着开工。杆子架好了，看今天能不能上货吧。感觉今天暴雨不是很好上啊。来1个多小时，终于听到铃铛响了啊！终于，我们准备拉杆，再让它响一下。不行了，听响声。不要是个清道夫哦！拉！这就尴尬了，这就老尴尬了。上货，这是乌头还是土灵啊？看看，好像是乌头，这个是乌头。土灵不是这样，应该是无头。
麦鳞吗？有，要么是麦鳞，要么就是乌头。土鳞是有那个蓝颜色的。帮我把这个炒完。有土鳞哦，有，还上了一条土鳞哦，可以，带纹身的都是土鳞啊，这个带纹身的，它的劲会比较大，要小心勾到自己。这条算小的其实。浮漂，刚刚我们的浮漂拉了一下，找上来。4条小罗非，太可惜了，拉得老猛了啊！还拉不拉？我看他，把它拉上来吧，拉上来。上一条大家伙啊，这个。不知道是乌头还是麦鳞，按这个样子，脑袋这么大，应该是这是乌头还是麦鳞呢？有可能乌头，有可能麦鳞，不认识。这哪里认识呀？呀，它的力气很大，我要握住它，要不然等下高到我的手了。哎呦妈呀！哎呦，3.6米的杆子可以打很远的，真有比较好。听一下这个铃铛响啊，听一下啊，再拉一拉啦。哎呀，响啊！我去拉上来看一看，看它还在不在？有可能不在。这样搞来搞去做什么呢？我把这个浮漂拉上来，刚才好像看到影子上面。应该是有一条鱼的。哦，还2条哦，2条哦。这边都是这种1斤多一点的白鲢。这个白鲢我们是先装起来，吧，等一下再决定要不要。先装起来。这个也有，应该有个1斤多一点的。说一下这个电线杆啊，这个电线杆离我们是很远的，最起码有上100米。所以呢，不用担心，只是视觉效果啊，感觉离我们很近一样啊，不用担心啊，离我们很远的。我们看一下拉的猛不猛啊？有可能又是罗非，听一下响声。不要，又是罗非哦，罗非我就没心情哦。这样都能跑了，哎呀，上鱼了啊！拉的不见了，这么小的罗非也来搞什么搞？现在已经很晚了，我们就准备收工了，马上就7点钟了，现在6点40左右收工，等一下再看渔获。重要的时刻来了，就是我们的渔获。看一下今天其实很失败的。不用拉近。哦，水深就很爽啊！就这一条，应该是麦鳞，不是乌头。哎，这一条麦鳞还是挺爽的，看一看，还是挺爽的啊。很给力啊！哦。这一条是白鲢，哎，白
白田要不要嘞？我们白莲带走算了。白莲不要了，白田不要吗？不要，不这样斜的，不这样斜，不这样斜，就这样横着就可以。确定白田不要？嗯，不要了。白田把它放掉，罗非要不要呢？罗非也不要了。罗非我觉得也不要哦。啊。就留着那个鲮鱼啊。就是留着那个鲮鱼算了，确定？确定。放了啊。好，放生吧。就对着我就可以了。罗非不要。就留着这个鲮鱼。这一条是土鲮，这条是带蓝颜色的，这条就是土鲮。好了，收工。看一下怎么样，拿东西走吧。